在尔湾周边还有这样一个宝藏小区，它的对口小学10分，对口高中呢是有8分。它的旁边开车3-5分钟就到了尔湾家庭最喜欢的公园 Irvine Regional Park 和 Peters Canyon Park。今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栋非常非常漂亮的房子。这栋独立屋别墅室内约2600尺，4房3卫，其中1个房间在1楼，3个卧室在2楼。它有1万尺的超大占地，还有加建 ADU 的潜力。每天进门迎接你的是宽敞高地式的前院，可以欣赏群山起伏、绿树环绕的美景。这个房子过去几年是屋主自住，他进行了非常多的升级装修，日常的维护保养也非常好。我在参观房子的过程中，在很多的角落都能看到屋主的用心。房子配有净水和软水系统，升级了设备冷气，还有已经付清的太阳能板。后院是一个宁静的私人空间，水景小瀑布，10几棵果树，这是屋主精心打造的英式风格的花园，姹紫嫣红，好不热闹。如果您是非常喜欢种菜呢，那这里也有大把的空间给您发挥了。今天这个社区 Cowan Hills 位于 Orange， 市场也在这里居住，居民自住非常稳定，社区房源非常少出来。那这个社区呢，享有超低地税，没有 Melrose， 居民享受附近的10分满分小学，对口的高中呢也有8分，那都在车程5到10分钟的距离。同时这里靠近尔湾居民平时最喜欢的 Irvine Regional Park 和 Peters Canyon 户外绿地，住在这里就仿佛住在天然的森林里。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厨房的超大玻璃，可以看到后院的美景。它的餐厅和书房以及会客厅和家庭厅都是分开独立的存在，功能设计紧凑合理。另外，娜娜在这里跟大家透露一个小秘密，这附近将会新建1100套高端豪宅社区，未来您可以享受到的配套设施啊、公园啊都会有更多的改善和提升，因此房屋呢也会有更大的升值潜力。如果您不喜欢尔湾的小院子的房子，是时候考虑尔湾周边好社区、好学区、大占地的房子啦。关注娜娜，带您找好房子。